给我2个人的吐餐。超多企鹅在岸上，满坑满谷在的。冰河上面走。哇！一早起来就看到这个风景，真的是太夸张了。太美了！我们在这个南极冰川之中醒来。还没有好好跟大家介绍我们的船，叫做 Ocean Tramp。那我们先去吃早餐，晚一点天气好，我们再出来跟大家介绍我们的船。好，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景色，哦，太美了。昨天睡得怎么样啊？是很好哎，我中间应该都完全没有醒来，但是我觉得有一点小冷。连早餐都超级丰盛，粥啊，有马芬啊，有水果，有蛋，有一堆的酱料。在船上的第一个早餐，我们在南极航行哎，这个海水啊，它是超级蓝绿色，就是很清澈的蓝绿色，要满满周围我们旁边都是冰河，我们就这样孤独的航行在这儿。哇！太酷了，我们是帆船哦。这是今天的行程。我们现在要开始我们的航海规划。看它这个地图就超专业。Here are westerlies. 好，我们现在准备要出发了。现在先把锚拉起来。今天主要就是要靠这个风啊，因为现在我们的风其实蛮强劲的。今天风速大概是20节。这个是可以牵着这个帆，然后它就可以这样子动，去牵动它的方向。我们其中一个乘客他是专业的帆船员，他叫丁所以他在这边就能够帮上很多忙。我们就是2个小废物在旁我们2边个。小妹妹在旁边拍，然后装逼。OK， 大家都很专业，反正我们就交给他，我们生命就交给他。现在船开始航行了。今天呢，我们大部分会使用风力，那其实这艘船也可以使用马达，不过今天风速还不错，所以就会使用风。现在已经速度渐渐拉起来了，而且啊，刚才船长跟我们说，像是一般的马达的船啊、电动的船或者是游轮，他们在遇到浪的时候，他们会这样子翻来翻去，翻来翻去。可是因为我们是靠风力，所以呢，我们会倾倒一边。那今天我们就是船是这样子倾倒，他们又叫做 hill。那刚好我们的船舱在这里的话，在这一侧高的这一侧，就会很多东西都往这边倒下来。可是呢，其实我觉得这样子比你这样翻来翻去更好，因为它就是固定一个角度，你不会很晕很晃。其实今天风浪看起来并没有很大，可是船其实也蛮晃的，就是我们要走在上面，也是觉得有点紧张，怕会摔下去。我没有办法想象，如果风浪再大一点会怎么样。企鹅从这边岸边就可以看到超多企鹅在岸上，满坑满谷在的。冰河上面走，对啊，好可爱哦。好期待上岸去看哦。很晃哎，哇，真的，哎呦，很晃。现在真的蛮晃的，大家可以看得出来吗？我不行了，我要先开始休息。其实是很晕的，因为我们是个不会晕车的人，晕船应该也还好。可是现在是真的会。哇哦，你自己看，是这样子，这样在晕，不行，我要先躺下来休息。现在开始航行，所以我们船真的倾斜的蛮严重的。那这是我们第一次搭这种帆船，所以摇晃的也蛮厉害的，不管是前后还是左右，主要是前后啦。那今天的午餐的话呢，就比较简单一点，就是一个汤，其实我也吃不太下啦，所以就是喝简单的汤跟一些面包，大概就这样子。这个我们现在大概航行了1/3，总共6个小时。
其实，在上面看着海应该是比较不会晕的，因为你至少可以知道你整个船的倾向，与其说你完全不知道说船会怎么动，就有点像是你开车一样。如果你有看着前方的话，你就比较不会晕，因为你的眼睛、你的视觉可以跟你的整个平衡觉去搭配，不然你在下面其实也是蛮容易晕的。虽然我们刚才一直躺着，可是还是蛮容易晕的。你看这个浪其实蛮可怕的。这船比我想象中晃太多了。刚刚我跟温迪都已经吐过一次，然后你可以看到现在整个船它倾斜非常多。希望我们还有3个小时可以度过。Oh my god！ 4 hours later. 我们终于到了，后面有超多企鹅的，太漂亮了，真的太漂亮了。猪还好吗？我们今天很惨，我们以为是一个风平浪静的一天，结果2个人都吐惨，所以刚刚我们几乎全部都在睡觉。我们航行了大概7个小时，然后现在终于梦魇结束。现在我们来到的地方叫做 Monkey Bay， 然后我们现在已经看到好多的企鹅了。等一下吃饱饭之后呢，就马上去探险，非常期待，对不对？期待。我比较期待的是，终于船停下来了。对，这个船真的第一天比我想象的 intense 很多，就是其实今天的船就已经很斜，然后水就一直泼上来。没关系，我们应该会习惯。今天撑过来了，我吐了1次。我吐了应该3、4次。你吐了3、4次，你是一次完之后回来之后又再去吐？对啊。真的哦？好 ，OK， 所以可见真的是很惨。我完全没吃午餐，因为我一吃我就想吐，一看到午餐我就想吐。我们终于要上岸了，终于要去看企鹅了。哇！经过了一整天的航行，我们终于要上岸了。但是呢，它这个气候变化真的非常快。本来还是都可以看到冰河、冰川，但是现在什么都看不到，全部起雾。那我们就要在雾中找企鹅，而且还要小心海狮的攻击。超雾的，完全看不到旁边是什么。我们准备要上岸去看企鹅。超多企鹅，超棒的。Wake up! Yeah, time to get 好开心哦！对，收在后面了。我们还没上岸就已经闻到超级臭的企鹅味，超臭的企鹅，超爆劲的，好近啊！也太可爱了吧！企鹅真的超级可爱，它们会这样子走，而且你会看到很多企鹅在追着另外一只企鹅跑，那一些就是小朋友在追着他们的爸爸妈妈要食物吃，超可爱的。我们在这里就可以看到他们的企鹅便便，路上有很多一条一条粉红色或白色，粉红色表示这个企鹅吃的是 krill 或虾子，白色表示这企鹅吃的是鱼。因为小企鹅宝宝啊，它们刚长出来的毛是毛茸茸的，还不会防水。那现在刚好是小企鹅换毛的季节，所以它们身上那个毛茸茸的毛，有些就是只有一点点，或是脱到一半，然后其他的部分开始长出防水的毛，所以看起来超级像穿了一件背心，或是穿什么毛皮大衣之类的，好可爱哦。对。
好，我们已经回到我们的船上了。我们第一次去上岸看企鹅，超级可爱，超爆可爱。超爆可爱，企鹅超爆可爱，我最喜欢看他们这样子互相追来追去，追来追去，然后追到水里。我们今天的企鹅啊，看到的品种叫做 Gentoo Penguin， 非常可爱。它们的特色就是它们的眉毛、眼睛上面有一条白白的，很像一条白色的眉毛这样子。如果你是12月、1月来的话呢，就是刚好会看到企鹅爸爸妈妈在孵小企鹅，小企鹅刚孵化。那我们现在呢已经是2月中了，这时候来的时候是企鹅小宝宝已经比较长大，但是他们正在换毛，要把他们毛茸茸的毛换成可以下水防水的毛，然后会看到很多的企鹅爸爸妈妈在喂他们的小宝宝。而且企鹅宝宝就会一直追着他们的爸妈要食物，而且很好笑，都会追到水里，就下去给我去找食物。那些爸爸妈妈其实也都会故意跑给他们的小朋友追，就是训练他们可以多运动啊，多跑跑，或者是训练他们下水。我们今天有看到 fur seal 跟 elephant seal 2种。但他们就是懒懒的躺在沙滩上，也没有在干嘛，很大很大只，我们不敢靠他们太近。可惜今天呢，因为我们实在航行太久了，航行到7点多，又先吃了晚餐，还听了一些讲解，就是告诉我们，在南极的上岸的一些规定啊，要如何保护这边的动物跟植物。所以我们下船的时候其实已经9点了，那时候我们待了大概半个多小时，天就黑了，而且后来还下了雨。那希望明天可以有个好天气喽。明天早上5点我们就要继续航行，明天也是需要航行非常长的一天。所以我们设了闹钟，4点要起来吃晕船药，不然可能又会再度过一个很惨的一天。而且呢，明天大家记得我们的船都会 heel 嘛，就是它会倾斜一边，就是刚好这2天都是我们的船舱，我们这一侧的船舱是在上面，所以晚上 Lucy 就是我们的船员就过来帮我们架了这个很像一个摇篮还是什么的，就以免我们睡一睡掉下去，因为5点就开始，5点就出发了，那时候可能我们还在睡觉，怕我们掉下去。防护罩我的也有，对，还帮我们带来了一个呕吐桶，太贴心了这个。今天不能赖床，一定得起来吃晕船药，不然我们明天就死定了。希望我们吃完晕船药，明天可以度过一个很好的一天。那就请大家继续期待我们的下一集 vlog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记得订阅、分享、按赞，还要记得开启小铃铛，才能继续接收我们最新的南极帆船影片。那我们就下一次影片见喽，拜拜。